澳门格兰披治大赛车今年已举办到第70届，被公认为世界上最佳街道赛事之一，成为国际赛车城市，吸引不少车手来澳。澳门的赛车跑道又称为东望洋跑道，虽然不是很长，只有 3.8 英里，即是 6.117 公里，但是起伏曲折，就有上下斜坡、弯角和直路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尤其是弯角多，所以就是世界上充满挑战的街道赛。摩洛哥蒙地卡罗是世界另一有名的城市赛道，当地海边跑道有著名的之字急弯，由于赛道狭窄，根本无法超车。澳门从水塘角至葡京湾，车手可以比尽油一路直落，过了文华东方湾，大直路于1993年已被拉直，更适合赛车发挥性能。葡京湾就由钝角变成锐角，加上活动围栏收窄路面，严重意外已经明显减少。松山一段路窄多弯，凹凸不平，赛车爬头不容易，意外反而比较少。较有危险性的弯角要数岭南湾、卓公亭湾、汤九环同埋摩罗园，呢几个弯角都曾经因为撞车而需要终止比赛。渔翁街一段路面较窄，是最危险的路段之一。渔翁湾同埋水塘北角湾是著名的炒车黑点，每年发生不少意外。水塘北角湾亦都潜伏危机，1971年同1973年均有车手在呢度撞车身亡。此外，仲有文华东方湾，呢个湾并唔急。但由於車速高，一旦發生意外，賽車同車手必然損傷嚴重，每年在這裡必有事故發生。1967年和1980年先後有車手在此喪命。賽會近年亦都致力於改善跑道的安全設施。不少車手認為澳門賽道比其他地區跑道更具挑戰性，因為狹窄而且顛簸不平，沿途還有大小30幾個彎，其中如法甲彎更是車手的一大考驗。行驶中的切入和转弯，正好考验赛车手的技术、经验和胆识，以及车辆性能，令赛道更具挑战性及刺激性。这些均是澳门街道赛的天赋特色，吸引一代又一代的车手追逐这个速度的舞台。